新闻大白话可以正式加入会员了，可以观看不定期的独家影片花絮，还有神秘小礼物不定期抽奖的优先资格。再一次邀请您加入我们的会员。欢迎回来，我们来跟大家更新一下最新的一个讯息。这个是大陆解放军这边的东部战区，他们火箭军部队呢讲说，目前他们的今天的实弹的射击基本上呢都是精准的命中，然后呢他们强调的是整个训练已经圆满完成，要解除相关的海空域管控。但是 TVBS 的记者所掌握的一个最新的消息是说呢，在大陆解放军这里只有火箭军打完，海空军还会持续进行演习。好，稍后呢我们也会持续的跟台湾的国防部这边来进行讯息的确认，有更多的消息会马上提供给您第一手资讯。好，讲到了现在 Pelosi 走了之后到底给台湾留下什么。好，在今天呢其实我们就发现了，美国这里有动作了。因为呢传出本来呢在8月4号左右他们要开始要来做成一个台湾的政策法，结果现在发现呢怎么 Pelosi 来到台湾之后是拜登政府他们现在踩刹车，拜登自己踩刹车了。因为呢这个法案担心是不是会进一步的激怒对岸呢，毕竟他要将台湾列为主要非北约盟友，甚至还要跟台湾提供$45亿的安全援助，要支持台湾参与国际组织。说到了这一次 Pelosi 来到台湾，其实呢我们都知道啦，美国呢他就一直告诉我们说绝对不会背弃台湾，不会背弃对台湾的承诺。蔡英文话也讲得很决绝，说军机怎么飞，对方的飞弹导弹怎么打，我们不会退缩。甚至呢还有人说，哇 Pelosi 好有女力哦，好霸气哦，一秒被美国妈祖婆圈粉。好在 Pelosi 在台湾已经甚至有美国妈祖婆这样的一个称号啦。甚至还有人说呢是跟推背图42项吻合，说呢美人自西来啊，为而不为。好，之后呢可能会危险，但是为而不为。可是你想到美国不会背弃承诺这件事情，你会想要打一个问号的原因是因为有潜力呀。我们来看看先前的阿富汗，几年之前而已，不远的潜力。当时你还记得美方撤军的时候，在机场老人小孩追着飞机跑的那个状况吗？另一个1972年，好，当时的南越尼克森不是告诉了南越的总统阮文绍说，我们绝对不会抛弃盟友作为代价。但是没多久之后竟然南越就沦陷了，因为美军撤离了。我们要问的就是现在你 Pelosi 来到台湾，然后把这个关系搞成这个样子，那台湾人该怎么办？华友这边帮我们出招了，他讲说，好，其实中国我们也知道，我们很担心他会对你们秋后算账，所以美国应该要加速卖武器给台湾。这个逻辑怎么又导成我们必须要花钱去跟美方买武器了呢？甚至呢在网络上头现在开始有这么样一个说法，说台湾其实呢从2018年开始啊，这个时候已经是民进党政府了，说我们呢有跟美国的政治公关公司要求他们帮助我们来帮忙游说 Pelosi 多达16次，费用呢是9400万台币。好，他呢就是直接截出了这么一张图，上面呢就写了就是对裴洛西来游说，然后跟相关的数字金额。他写出了这么一张图之后呢，下面也帮你列出了客户名单。结果现在这么一件事情，外交部要喊告。我们先来看外交部的讲法。外交部呢他是这样讲的，他说针对于网络舆论讲我们花钱找公关游说 Pelosi 访台，纯属凭空捏造，绝非事实，所以他们已经请刑事警察局来侦办。好，另一件事情呢则是了，说呢一直以来我们本来就是会找公关公司呢来帮忙，这个就是一贯的做法，就是因为我们有实际这样的业务需求，整体情势这一些立法院预算通通有审，我们都是正规在办事情。但是我们想问了，如果这张纸拿出来说是游说 Pelosi， 但是呢你却说因为他是没有绝对没有游说 Pelosi 访台这么一事，那这当中网友这样子讲说你有游说，这当中是有问题的吗？好，
外交部的问题，他认为在哪里？另一件事情则是现在大家一看，明眼人都知道，因为呢就在家门口。目前渔民看到的就是，你只要一出海就看到了大陆方面的军舰。这个渔民他就讲了，我必须要打道回府，结果呢损失了十多万。你好，亲门踏户，亲门踏户进到我们台湾这一边的捕鱼区，让我们爱走告诉汤家，你必须要出门赚钱才有办法吃饭，才有饭吃的这些渔民，现在生活都成问题了。而农委会的部分呢，则是要告诉我们这一些种柑橘啦，或者是这个渔业署这边要告诉我们这些养这个竹天鱼啊、白带鱼这一些渔民，说没关系啦，如果对岸呢来对我们有做反制的话，我们就再发30万元、30万张、200块钱的农油券。但这样真的有办法救到台湾人吗？而目前有另一个状况，则是呢，对岸现在传出了说，他们昨天呢就逮捕了一名长期从事台独活动32岁的台湾男子，叫做杨志渊。好，现在呢说，因为他曾经担任民进党的台湾青年志工，他到底做了什么样的事情？有人问到了先前跟他在民进党啊从事这一些野草莓等等运动的人，他们讲说，其实他还蛮独的，啊，有那种一边一国的意识，那搞不清楚他为什么要去大陆啊。结果后来我们就要问了，那现在他出现了这么样一个状况，难道我们不去了解、不去营救他吗？还是就像最有台湾价值、台湾意识的陈时中讲的，自己选择的要自己承担呢？ Pelosi 留下给台湾的到底是什么东西？而先前台湾其实一直以来跟他确实有保有一些关系存在，那这对于我们先前跟他之间的友谊交易，现在他怎么样对我们的？来，亮哥。那个人出示的证据是2018到2022啊，我们是透过 Pelosi， 因为 Pelosi 是议长嘛，那是帮我们4个机构在美国的一些业务啦，所以那个不是游说 Pelosi 来台湾的，这完全搞错，不一样的事情，对啦，完全不一样的事情啦，那本来这个就是正常的游说啦，因为我们台湾驻外有一些单位嘛，那需要有一些活动的展开，那 Pelosi 只是众议院的代称啊，这不可能都是他一个人在弄嘛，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天大的误会了，当然 Pelosi 他人到台湾，我们基于礼节也许会有部分是招待他，这有可能啊，可是你说特别拜托他来啊，付钱请他来，我觉得这不可能啊，据我的了解是他想来了，他想来了，那他要做毕业旅行嘛，那他认为他去过基辅、乌克兰，他也想到台湾，那诉求都是一样的嘛，就是反共、民主反共啦，简单讲就这样。那他认为这个就是他政治人生的据点啦，所以是他主动争取的啦，这个不是我们去什么把他弄过来。哎，连拜登、美国军方都有意见，我们台湾怎么敢做啦？所以就是他个人要来啦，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很大的误解啊。那至于 Pelosi 啊，我是觉得这样啦，就是说。你可以看到韩国总统尹锡悦，他就选择半推半就嘛，本来还不愿意跟他连通电话都不愿意，后来只有用电话，那见面还是没有啊。那韩国外长也不愿意跟 Pelosi 见面啦，所以你说什么？Pelosi 来，我们当然要欢迎他，哪有这回事？人家就是基于国家利益的评估嘛。这个时候他来，我们是不是适合接待他？韩国人就是这样在思考问题的嘛，所以你现在在跟我说，哎，你不欢迎 Pelosi 来啊，那你就是不爱台湾，你在说什么？那尹锡悦不爱韩国啊？不要这样讨论问题了，你如果他的讨论问题，就显示你对外交的幼稚啊！啊，连拜登都有意见，美国军方有意见，连那个最反共的《经济学人》都反对，葛莱仪这个是。白宫的印太沙皇 Kirk Campbell 的主要的幕僚第一时间就反对，华盛顿邮报也写社论反对，然后你现在在台湾跟我说，哎，Pelosi 要来啊，他爱台湾啊，我们当然要接待他，不然你就是不爱台湾，你是在说什么？那拜登都不爱台湾，所以你不要用这种言论来讨论 Pelosi 的问题。那我想请问，拜登为什么现在要对这个对台湾好的话，是啊，台湾政策法你为什么要踩刹车呢？我跟你讲，台湾政策法更敏感。台湾政策法就是要把台湾当作非北约的成员，可是能够
就是具有类似那个亚洲北约的一个非成员的这样的一个身份啊，那也希望能够帮助台湾做一些安全的事情啊，这个对台湾事实上是蛮重要的，嗯，结果现在停止审查，嗯，啊，这样才在讨论外交啊，各位啊，不要用那种帽子乱扣一通啊，扯什么哦，林志坚就跳出来了，说，哎，张善政，你没有说你痛骂中国啊，所以张善政你不爱台湾，你在说什么啊？那林志坚，你告诉我嘛，现在这个封锁演习，那你要不要做个交代？你要不要做个交代？那造成多少人不方便？嗯，这个才是在谈外交嘛。是。那陈时中也是啊，只有一句话：勇敢的台湾人哦，你赶快啊出海啊到基隆去抗议嘛。嗯，现在是中国在封锁台湾呢，那请问？你有具体的军事作为，现在只有国军在辛苦啊，我们应该全力支持国军嘛，嗯哼，那我们是不是要有一些行动来表示支持国军，嗯，是不是从小英总统开始到所有的立委，我们连续这几天都改穿军服好不好，你要有一些象征性的行动吧，嗯，什么行动都没有，嗯，按照公共我知道大家都想干嘛啦，就是接下来又要说中共又来打压了，嗯，哦，然后国民党蒋万安你热烈欢迎佩洛西是没用的，因为你后面还站着费鸿泰，站着吴思怀啦，对不起啊，站着吴思怀，还站着还站反正就是叶玉兰，蒋万安你去挺佩洛西没有用的，嗯，哦，因为你们有费鸿泰的阴影，有叶玉兰的阴影，这个就是下流的搞政治嘛，嗯哼，明明这件事情就是很简单的事情，佩洛西要来支持台湾民主，我们支持啊，可是他来美国有不同的考虑，是人家的考虑也是真实的嘛，结果现在都发生了，一一应验啊，是你要这样综合来评估，嗯，才是一个公道的讲法嘛，嗯，来我要请教兵哥了哈，为什么这个东西哈，其实你知道吗，台湾政策法是上一次来台湾的那一群参议员他们回去提的，好 Lynn Graham 他讲是什么 Lynn 他讲说哈，这个呢就是我们要力挺台湾，还要给我们45亿的美元安全援助，支持我们参加国际组织，其实讲的非常的确实有实体东西的，但现在被拜登踩刹车，很正常啊，因为现在这个形势，如果你在这个节骨眼在审查这个法案，一定会对中共刺激的更深啊，可能会造成他做出更不理性的一些动作啊。今天他已经又加了一个演习区变7个，然后演习的时间延长到8月8号的10点，那如果你再通过这个法，他不会在旁边弄个20个演习区，他天天给你演习，所以拜登也是看到这种状况，所以赶快踩刹车嘛。可是问题是，刚亮哥讲的，如果这个台湾政策法通过的话，你想想看，这个才会真正提升台湾的国际地位啊，因为我们变成非北约的这个跟美国的一个盟国的关系，等于是准盟国关系，这个对台湾的真正的地位才有提升。而且美国给钱，哎，以前都是台湾给钱给美国，现在是美国要给钱给我们。虽然会不会通过我不知道了，但假设能够通过的话，这个是不是对台湾比较有利？那请问一下，是这个法重要还是佩洛西来比较重要？嗯，那佩洛西来除了让他个人赚到很多面子之外，然后引起轩然大波之外，对台湾的好处在哪里？连对我们有最提升国际地位最有效的一个法都没有办法，都通过不了。那这到底对台湾是好是坏，不是很明确吗？然后我觉得台湾很多政治人物爱蹭哦，蹭到乱七八糟了。我看你们上面写这个什么黄琼慧，什么一秒被美国妈祖婆圈粉。你知不知道人家佩洛西信天主教啊，你讲人家妈祖婆你是怎样啊，你到底是怎么啦，你们这就每天乱认亲戚，就是什么东西都妈祖婆，而且最糟糕的就是蔡英文不是宣誓台湾不会退缩吗？对，谁告诉你台湾没有退缩，人家在你家门口演习，你如果没有退缩的话，你应该立刻派军舰出去啊，然后严正警告中国大陆，你如果敢越雷池一步，你敢标定这个地方，非但敢射过来，我立刻反击，不是应该要这样子吗？按照民进党过去的讲法，这样子不就是退让了吗？嗯，那实际上你们已经退让了，那还有什么好讲的呢？不是吗？嗯哼，你们这些，你们有注意到这些塔利班为什么现在都不讲话？是，就是因为他们现在不敢讲，知道情况严重啊。嗯哼，平常叫最大声是你们，到最后落跑的也就是你们。嗯，
好，现在呢，我们要问蔡英文，他到底能够帮我们做什么？他还是说在帮我们展现，就是台美关系坚若磐石。来，最新 AI 厅好发出了一张自拍照，好，这个是蔡英文，然后呢，跟这个 Pelosi 两个人自拍照 ，AIT 发出来的孙旭雅他所拍的一个自拍照，来。伟汉哥，好，因为佩洛西刚离开，我们现在台湾接下来面对是严峻的一个状况，还没走就已经很多的我们台湾的贸易卖去大陆的东西他们就不买了，所以台湾跟大陆现在目前是严峻的状况，这点是很确定的。可是这个严峻的状况在佩洛西来之前，我相信略有一点点两岸或者是国际形势了解，你都会知道是这样的。那很多人问说，那为什么你还是欢迎的？我看到昨天朱立伦在那个国民党中还被记者追问，我就颇有政治人物其实也是相当困难，因为他的支持者，国民党支持者都觉得说不要欢迎佩洛西啊。可是现在包含谁？包含马前总统，包含朱立伦，跟包含蒋万安，他还在说我欢迎佩洛西，就会被国民党支持者骂。那国民党支持者骂了这些政治人物，他拿不到票，他就没有办法执政啊。好，那我们当评论员都还好，因为我们没有要选举，就是不用选票哈。我觉得中华还是有点不太一样了。刚刚亮哥讲的哈，我同意，就是说我们可以有不同的选择，可是我们跟韩国的状况可能又不太一样。拜登美国总统他上任之后第一次亚洲访问就是到韩国，那因为这个尹锡悦都跟拜登两个人在韩国的乌山基地的地下碉堡一起就出现了，所以他认为我如果拜登去他不见面，那又是另外一个光景啊。所以佩洛西显然现在已经被当成是一个麻烦人物了。可是我们台湾有什么选择？中华民国有什么选择？他是议长，他要来，而且美国总统都说美国国防部不建议，他还是要来，我们不太可能不见他。那见完之后，现在面对这些状况，就是我们要承担的。所以我也很理解，有很多人就是不欢迎佩洛西。可是站在中华民国的角度来看，我们中华民国为什么要反对一个啊，就是以前跟我们是邦交国，现在已经不是的世界第一大强国的国会议长要来访呢？如果站在你自己的这个中华民国的国民的角度来看，如果现在总统还是马英九，如果总统是韩国瑜，那你觉得美国的国会议员，这个是议长，那之前美国国会议员来的时候，我们有没有反对呢？我们现在是因为怕中国大陆对我们打飞弹，所以反对佩洛西，还是中国大陆如果不打飞弹，我们就赞成佩洛西了？哈，这几个不同的点啊。那当然，在这个过程当中，有一个东西我要跟大家讨论，就是说我看到有人在谈，就是哇，佩洛西来是不是花了多少钱？不用问都知道，一定有花钱，因为我们长期花钱。观众朋友，哈，我很快跟大家报告：李登辉、陈水扁、马英九、蔡英文这样四任总统，哪一个总统不在美国花钱？我们的外交的这个公安公司或是游说，像以前李登辉要去这个康奈尔大学的时候，还去跟卡西迪公安公司也花了很多钱，都有花钱的。但是花多少钱这个可以查。那我刚刚看到外交部是针对于现在网络上这个po文说9400万嘛，他说要告，我是不知道说你告是说你没花还是不是这个数字，是9300还是9500？他说不是邀请他来，对，不要，不是针对邀请他来台湾。所以我先跟大家讲，就如果你跟我讲说没花钱，这不是我们邀请嘛，对不对？ OK， 那。很简单吧，不是针对他邀请他来台湾。对，所以我觉得我们看大白话，就观众朋友要了解事实的真相，就是我们不是邀请就能邀到一个国会的议长来，显然他自己本身要来，那他来了以后给我们造成麻烦是事实。可是呢，他来台湾很多人欢迎他，很多人担心他来会有这个不好的后果，同时都存在，这也是事实。然后花钱是每一任总统，我们中华民国，因为我们是一个比较独特的状况，我们也不在联合国里面，我们的外交非常困难，所以不管蓝绿或是以后有一天如果柯文哲当总统了，他还是得在美国的国会花钱的。如果我们当时还有选举啊，就想说可能没有到那个时候了，两岸打起来我们就拜拜了，那又是另外的一回事。如果还有选举的话，任何政党、任何党派当他执政的时候，对美国的国会，特别是美国国会，一定会有公安公司去做游说，这个钱是一定会花的。没想到抓到了他有花钱。都有花钱，李登辉、陈水扁、马英九、蔡英文都是花钱的，只是钱是不是这个数字，可以好好查一查。是，好，所以有人喜欢佩洛西，有人不喜欢佩洛西，这是事实。但是另一个事实是，彭博社告诉我们了，对台湾可能真正有实质意义的台湾政策法，现在确实是被拜登政府踩刹车了。广告之后继续来谈。